你知道半夜三更要看什么电影吗？嘿嘿，你不知道吧？那当然是恐怖片啦。那你不敢看？别担心，这世界上有很多恐怖片，它不仅吓不到你，说不定某些人在半夜三更看呢，还会兴奋不已呢。苏拉最近被不干净的东西给缠住了，在每晚那东西都会对苏拉做一些羞羞的事，时间久了身体自然也会乏，一片田一直耕的话，迟早也会坏掉嘛。所以苏拉就找了法师，想看看自己是不是真的被不干净的东西给粘上了。不问不知道，一问吓一跳，自己竟然真的被厉鬼给缠上了。连法师都不愿意处理这件事，他说自己解决不了，不想连累身边的人。于是妹妹尤拉就被姐姐给赶出了家门，让她暂时先去闺蜜家住一段时间。这让妹妹无法理解，但她还是搬出去了。妹妹现在还是一位学生，在班里有一位新来的同学小克，他一下子就被美丽的尤拉给吸引住了，于是开始不断的骚扰他，这让尤拉很是讨厌，但又不好多说什么。可在有一天晚上，尤拉在咖啡厅兼职，突然他发现小克竟然一直在外面盯着自己，导致工作出了差错。最过分的是，在晚上回家的时候，他还一直尾随自己，并突然冒了出来，吓尤拉一跳。本来就很讨厌他，还突然吓到自己，尤拉是真的非常生气，于是头也不回直接的离开。等回到家中，尤拉却一人陷入了沉思。她突然回忆起以前的经历，自己跟男友发生关系后就被无情的抛弃掉了，男人果然没有一个好东西。在回忆完过去后，她便去洗澡，可总感觉背后有东西在盯着自己。等到夜晚睡觉的时候，被子被缓缓的拉了下去，当初在姐姐身上发生的事情此刻又出现了。在隔天醒来后，她也察觉到身体的不对劲，并且门竟然被打开了。最可怕的是，他竟然在楼下看到了小克，这让他联想到了一些事，自己难道被他给迷晕了？但由于没有什么证据，这件事尤拉也只能作罢。而姐姐这段时间还庆幸自己并没有遇到厉鬼的缠身，她不知道自己的妹妹正在受罪。终于有一天，妹妹扛不住晕倒了，苏拉火急火燎地赶过来询问闺蜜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可闺蜜哪里知道，他只是告诉苏拉，最近尤拉每晚都会发出一些羞羞的声音，应该是偷偷找了男友没说吧。而姐姐也没有想到妹妹会被厉鬼缠身，所以也暂时相信尤拉是纵欲过度。等到天黑，她终于醒了，闺蜜并没有多问，只是劝尤拉好好休息。可就在闺蜜和姐姐打电话的时候，尤拉又被厉鬼缠上了，这一幕恰好被闺蜜给看到了。当姐姐赶来后，听完闺蜜的描述，她终于明白为什么这段时间这么清闲，原来是厉鬼缠上了妹妹。也在此时，尤拉却哭了出来，她不明白为什么姐姐会赶自己出来，自从爸妈去世后，自己就剩下姐姐一个人了，为什么姐姐会不要自己呢？可姐姐的苦衷尤拉根本不懂，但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所以苏拉还是选择将尤拉带回家中。可就在天亮的时候，尤拉竟然怀孕了，这件事让她差点崩溃，可姐姐也无能为力，她只好赶忙先带着尤拉去医院做检查。就在这空隙，小克竟然让开锁师傅将尤拉家里的门给撬开了，他在房间里肆无忌惮地游荡着，并且在隐秘的空间装上了针孔摄像头，于是小克就这样开始偷窥起来。他发现他沉醉在这种过程当中，这种感觉非常的过瘾。而从医院回来的尤拉已经在休息了，闺蜜耐心地在照顾着他，医院的检查也确实证明尤拉怀孕了。可在晚上12点整，尤拉又被厉鬼缠上了，这一幕恰巧被小克给看到了，他急忙赶到尤拉的家里，可此时的尤拉好像已经完事了，闺蜜根本没有发现不对劲，只有小克知道尤拉身上发生了什么。而怀孕这件事，小克直到现在才得知，他愤怒，他抓狂，因为尤拉是他的，到底是谁让尤拉怀孕了？从这之后，尤拉就开始神经兮兮的，姐姐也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而就在这时，很久没有出现的小克又突然找上门来，他拿着刀发了疯的念叨，他知道是谁让尤拉怀孕了，都是鬼，都是鬼，他要杀了那个孩子，他要保护尤拉。可在争斗的过程中，那个厉鬼吹动的刀子将小克给杀害了。因为是自保，所以尤拉他们并没有被警察找上。看着自己的小妹如此的痛苦，姐姐最终决定自己要承担起一切。她再次找到了法师，真诚地恳求他帮帮自己，任何代价，哪怕付出自己的生命都可以。看在姐姐为了保护妹妹的份上，法师又给她出了一个主意，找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烧几张他给的符咒，厉鬼自然会出现在他的身前，而姐姐必须付出自己的身体与他真正的交配一次。为了妹妹，姐姐解开了自己的衣服。在隔天，尤拉醒来后发现自己的肚子竟然真的恢复了正常，姐姐为了妹妹牺牲了自己，满足了厉鬼一个要求，
而故事也就这样结束了。片名《北剑》，这是一部全程就只有一幕略微惊悚的鬼片。起初小哥的出现让许多人认为他就是一只鬼，小哥和鬼两两串接，形成了让人有种猜不清谁是人谁是鬼的感觉。可在后面的剧情却慢慢的变得僵硬，豆瓣评分可以说是惨不忍睹。这是一部跟国产恐怖片能较量的国外恐怖片，但好歹最后这厉鬼确实是存在的。有时候生活就是很无奈，为了自己最重要的人，你往往要付出很多，也要牺牲很多很多。我是少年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解说，请点个关注，那咱们下期再见。